台北市的警纪又出包了吗？今天上午，松山警分局的行政组遭检警的搜索，因为检调接获检举，疑似是有警官还有议员助理涉嫌包庇色情行业的业者。涉案的刘姓警官在过去曾经在中山分局侦查队担任小队长，而议员助理则是台北市议会副议长叶麟传办公室的两名前后主任。漏夜侦讯之后，刘姓警官裁定50万元交保限制出境，两名办公室主任则是无包请回。有什么话要说吗？戴起帽子不发一语，他就是台北市松山警分局行政组刘姓资深警官，涉嫌包庇还收贿，漏夜侦讯后以50万元交保。不过检调搜索过程，更意外发现刘姓警官的女儿也在被包庇的色情场所工作，同样被带回侦讯，无保请回。另一名涉案的关键人物王姓业者则以40万元交保，而涉嫌露骨色情行业的台北市议会副议长叶麟传前后两任办公室主任也被检警带回约谈，两人讯后皆以无保请回。检警来到林森北路这处按摩会馆进行搜查，后续也将业者通通带回约谈。楼上的按摩会馆突然遭到搜索，大楼管理员不愿多谈。检警接获检举，带回刘姓资深警官，发现他过去曾在中山警分局侦查队担任小队长，对地方事务相对熟悉。不过后续转任行政组，调到松山分局后转为内勤工作，同事对他的印象都不错，做事中规中矩，没有不良嗜好。但这一回遭报收贿包庇，就连叶麟传的办公室主任也疑似涉入，连同七家业者通通被带回约谈。同事们震惊错愕，透露他身体不太好，曾经请长假养病，没想到这一回涉及包庇收贿案，虽然目前都还在厘清，但也让人民保姆的形象大打折扣。记者综合报道。